南哥，哎，玛丽，你怎么来了？咱俩去吃饭吧。走。我们在那边，我们先走，我们等等你。走吧。你好，你的咖啡。哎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。谢谢，没有。这儿挺棒的。我以前经常来这儿，我喜欢这边的环境。哦，尤其是这里的咖啡特别好喝，你尝尝。哎，怎么样？好喝。韩刚，咱俩的事儿你跟你父母说了吗？玛丽，真对不起，我妈已经认可冬梅了，正逼着我结婚呢。这我理解，毕竟你父母是看着冬梅长大的，他们肯定会向着她的。不过我相信，通过咱们俩的共同努力，你父母一定会接受我的。你想想看，哪有父母不希望自己的儿女好啊？你是一个受过高等教育的人，你有权利去选择你自己的理想和生活方式，你也应该懂得来把握你自己的命运。回来了。见着了。见着了。那马振华说什么呀？哼，鬼迷心窍，就是认定韩刚了。是吗？嗯。那你跟他说韩刚有女朋友，就咱们家这些事儿，你跟他说呀。说了，全说了，说的明明白白的。嘿，这孙子不理我这茬，还给我上一课。这人他怎么这么缺德呀？当时我恨不得扇我自个儿。干嘛去呀？我吼也吼了，骂也骂了，我是没办法了，我也没法跟人家老安说了。那怎么办呢？不知道。嗨，说什么都晚了，他和玛丽不是同学，什么事儿没有。这马后炮有什么用啊？正经事儿没干呢，歪门邪道一大堆，这倒学得快。你们两个人从小青梅竹马，也是在一个院子里长大的，我也知道你特别的喜欢他。说句心里话，其实我也挺喜欢韩刚的，不过冬梅，你可千万不能多想，我现在把我对他的这种喜欢已经深深地埋在心里了。我现在只是想帮他，不希望这么一个人才就被埋没了。可是好多人会觉得我跟他有什么关系，我才会这么帮他的。连我自己的父母都认为我跟韩刚在谈恋爱，他们看我那么积极地帮助韩刚找工作，所以他们也在帮我，他们特别希望我跟韩刚能够及早的确立关系，这样一来我父母就算是帮助他也都是名正言顺的。冬梅，我来就是想跟你说，我不会做那种横刀夺爱的事儿。谢谢你，其实我没多想什么，可能是你的举动让韩刚他们家人有点想法吧。不过我跟韩刚这么些年了，我相信韩刚，也相信我自己的感觉。啊，那就祝你们幸福。可是我觉得爱情它不光是精神上的，也是物质上的。我在想，
如果让韩刚在你和事业上做一个选择的话，韩刚肯定会选择你。可是冬梅，你想想，到了那个时候，韩刚他会变成什么样子？他会快乐吗？我一直认为韩刚是一个事业高于一切的人，他也是一个有野心和想要改变生活状况的人。好了，冬梅，我不打扰你了，有空我再来看你吧。再见啊。说你，行吗？你就约韩刚礼拜天到咱家来玩，让你妈呀了解了解他啊。说什么呢？哦，肯定有事儿瞒着我。哎呀，我说，哎呀，我告诉你个好消息，咱家闺女啊，有男朋友了。啊？真的？谁呀？哦，韩刚，他以前那同学，我见了一面，挺般配的。丽丽，那么多条件好的小伙子，你怎么就偏偏看上韩刚？你呀，不了解。这样，等韩刚来了吧。你认识认识就知道了啊。行，这是头，不是搓衣板。搓衣板你会用吗？折腾完还是你自个儿受罪。不知道你整天想什么，天天的，你说家里边这么多烦心的事儿，你就一个劲儿的在外边添乱。韩立德，电报。谁的电报啊？谁呀？谁的电报啊？那个韩立德的，来，在这签个字。谢谢啊。嗯。冬梅，快进来吧。喝水吧，冬梅。谢谢。对不起啊，冬梅，我昨天说话太过分了。没关系，韩刚，我今天来就是想问问你，你跟玛丽到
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冬梅，我也有话想跟你说。安东。哦，冬梅也在这儿啊？哦，我没别的事儿，韩刚，我来就是告诉你，我爸让你星期天去我们家吃饭的。你们聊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冬梅，你们接着聊吧，你可千万别误会啊，今天是我爸让我来的，我也不敢不来。我们已经谈完了。哎，冬梅，冬梅，韩刚。我还有话跟你说呢。那你说吧。去你家了？你怎么了？我想辞掉银行那份工作。为什么呀？我不能为了我自己的前途就伤害我和冬梅之间的感情，我觉得那样太对不起她。那你这样做，你对得起我吗？阿丽，我知道你为我工作费了不少心，对不起啊。韩刚，你多大了？你可是个男人，那你的理想、你的抱负呢？你父母辛辛苦苦地培养你，不就是让你成才吗？那你自己呢？这么辛苦读书，你为什么呀？你这么做，就是为了一个女人，你为了冬梅，你决定放弃一切了。早知道你是这样子，当初我何必帮你呢？我居然为了你都要跟我父亲断绝关系了。韩刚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你心里根本就没有我。韩刚，我走了，星期天你来不来我们家你自己看着办吧。韩刚高兴坏了吧？还高兴呢，他根本就不来。啊，他架子还挺大。哼，他不来正好，我们家丽丽挑选余地更大了。我别无选择，我只要韩刚。我的傻宝贝儿啊，你怎么鬼迷心窍了？玉玲，不是我说的，你就是目光短浅，你看不到韩刚的真正价值。未来社会知道吧，那必须靠真才实学打天下，只要我们精心培养引导，为韩刚创造腾飞的条件，那韩刚的前途是不可限量的。韩刚目前最大的困难，那是家庭环境和周边环境太差，成了他的绊脚石。咱们没有能力搬动石头，哎，可有能力搬动韩刚啊。哎，条件好的小伙子太多了，你爷儿俩费这个力气干嘛呢？哎呀，养尊处优的纨绔子弟那才多的是呢。可韩刚呢，他出身微贱，更有上进的信心和翻身的欲望啊，这一点很重要。小丽，嗯，韩刚目前正处在人生的三岔路口，如果不加引导，既有上进的契机，又有坠落的可能。你呀，一定要把握好分寸，欲速则不达。我相信你一定会得到你的第一。啊，哼，我真是有个英明的好爸爸。你爸好，你爸好。对了，我还有一个笨的可爱的妈妈。哎呀。
玛丽，你找我有事儿啊？韩刚要放弃银行的工作了，你知道如果他放弃了银行的工作，这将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他四年的大学白上了，意味着他将放弃他的未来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这事跟你有关系啊？跟我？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韩刚为了不辜负你，为了怕你误会他，哎呀，我就这么跟你直说吧，他是怕你心里不舒服才这么做的。玛丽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难道他找了好工作，我心里会不舒服吗？难道他放弃他实现理想的平台，我心里就舒服了吗？哎，你到底是不是他的女朋友啊？他怎么想的？难道你一点都不清楚吗？韩刚这个人心思其实挺重的，他想的也挺多，他怕你责怪他有了好工作而变心。我没有责怪过他呀。你是没有责怪他，可是你知道吗？你那种冷漠的态度比责怪他还要让他难过。那我现在应该怎么做？你应该多去鼓励韩刚，不要成为他的障碍。障碍？我怎么会是他的障碍呢？我明白了，我现在是你们俩之间的障碍。冬梅，既然你这么说了，那我就不绕弯子了。没错，我是特别爱韩刚，而且我敢相信我比你更爱他。我现在就告诉你，只有我才能给予他想要的一切。你呢？你能给他什么呢？你无非是就给他生孩子，给他做饭，站在那个平房的门口眼巴巴的就等着他回来。你觉得这是韩刚想要的生活吗？我还告诉你，这不光是我的想法，其实也是韩刚自己真实的想法。冬梅，韩刚真是迫于家庭的压力和你的压力才决定放弃了这份工作，所以我希望你能够为他好好想想，我们应该让他去选择他自己的未来，你说对吗？我明白。你明白就好，我走了。冬梅，下班了。啊，下班了。哎，我有一哥们儿开了一歌厅，晚上跟我跳舞来。不用了，我不去了。哎，冬梅，你以前可不这样啊。我知道韩刚那小徒弟，你可别上火。还有哥们儿，我接着你呢。别不要脸。哎，冬梅，我说的可是真心话啊。哎，只要你一句话，我找几个哥们儿把韩刚那小子给废了。哎，你说什么呢？这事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不许胡来啊！哎，冬梅，
刚子哥，你回来了。人已经走了，就别太伤心了，节哀顺变吧。冬梅，我两岁的时候就被父母送到爷爷奶奶那去了，是奶奶把我养大。我本来想着，等我以后有出息了，好好孝敬孝敬她。没想到他却走了，走的时候就一口薄皮棺材，心都要碎了。有时候我特别恨我自己，恨我自己无能。我发誓，我一定要改变家里的状况，否则我对不起自己的父母，更对不起去世的爷爷奶奶。我理解你，我知道。你一定要珍惜现在的工作。我们分手吧。什么？分手？分手？冬梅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你知不知道，为了和你在一起，我甚至想辞掉工作。我觉得你太不理解我了，刚子哥。只有我们俩分手了，你才能好好的在银行工作，你才能让你的家人过上好日子。冬梅，你不爱我了吗？决定分手，我所做的一切都是因为我爱你。我原以为我们两个人能一起白头偕老，共同走完这一生。可是事实不是这样，你想要的一切我一点都给不了你。我想让你幸福的生活。冬梅，你怎么？我已经做出决定了，就这样。冬梅，刚子哥，祝你幸福。冬梅，你坐吧。哦，冬梅，你今天请我来，是要劝我放弃韩刚吗？玛丽，你错了。我今天请你来，是想告诉你，我跟韩刚已经分手了。我跟韩刚分手，一是想让他安心的在银行工作，搞好他的事业，早日实现他的理想；二来呢，也是为了他的爸妈、他的家庭，尽早改变现状。可我还是不能理解，冬梅，你不是跟我说你爱韩刚爱得那么深吗？难道现在就轻易的放弃了？
玛丽，你还记得我们在高中的时候对爱情进行过讨论吗？在你看来，你觉得爱情是人类感情中最自私的？我说错了吗？爱情就是自私的，就是排他的。你说的没错，可是我和你的想法不一样。我认为，如果真正的爱一个人，就要为他付出一切，就不会有什么索取和回报之心。所以，我现在把韩刚让给你，我是希望他能更幸福。冬梅，你真的能做到从韩庚的生活中消失吗？能，我答应你了，就一定能做到。你放心吧，我不会后悔的。你曾经跟我说过，你能给予韩刚所要的一切。我希望你说到做到。我会在很远的地方祝福你们。我希望你们能幸福，希望韩刚能幸福。冬梅，谢谢你。你放心吧，我会珍惜的，我会让韩刚幸福的。冬梅，非常感谢你。冬梅，回来了，怎么了？双打了？冬梅跟我分手了。什么？冬梅跟我分手了？怎么回事啊？婷芬，他说什么？冬梅跟他分手了。冬梅提出来跟我分手的。不是他逼我，是我提出来的。我们家对不住你啊，孩子，我们家是罪人。别说，您别这么说，经历了这么多事儿吧，是我对韩刚没感情了，是我想分手的。你说的不是心里话吧，冬梅？爷，事情已经到这地步了，强扭的瓜不甜，就这样吧。你说你这个孩子，你干嘛老是苦着自己为别人想啊？没有，我这也是为自己想。真的，叔，我已经做了决定了。
什么，你看我这正要上夜班呢，要不然您……那我您慢点啊。哎。这么早就上班去了？走了，不回来了。不回来了？去哪儿了？说是跟个医疗队下乡了，支援边远山区去了。这个丫头啊，她是哪儿苦她上哪儿啊，把我一个人撂在这儿，她也不管了。没想到我安德海混到这个地步，这养儿育女的，这干啥呀？这是。我说苏芬，嗯，这一阵子我要常过来陪陪老汉。嗯。你，你害得我还不够惨呢。我告诉你，打今儿起。我没你这个朋友。老安，你这会儿你可不……行了，走吧。我不愿意见你，走。风风雨雨三十年了，咱不能因为这个破事儿咱。我们老韩家是对不住你，对不住冬梅，可是咱们不能……行了，你说的那份就可以了，我不愿意见你了，你走吧。这事闹的，行了，你见我烦是吧？走。有事叫我，随时恭候。不用说，我就已经推荐你了。
可是现在人人都想进信贷部，相互攀比，有人向行长反映了，说你资历太浅，所以行长就把你给否了。哎呀，为今之计呀，还是请你未来的岳父大人出山。你要知道，他这些年苦心经营，手眼通天呢，办这个事儿还是小菜一碟。韩刚，哎，玛丽，走吧，走，走。这又咋了？这是哪根筋又不对了？韩刚还真跟玛丽好了。跟我说说咋回事？我去找冬梅，她爸说的。冬梅姐为了这事儿去老区搞医疗了。要是我才不走呢，凭什么成全他们呀？他就是一第三者。小点声。真是怎么回事？不是生的，我生那么大气啊？这真是世界风云啊，一天一变的。哼，这回变不了了。冬梅姐走了，明摆着就放弃了。我的闺女儿，你说这韩刚跟了玛丽啊，那是韩立德跟马振华就是亲家。你要是真的跟了韩强，哎，那我们跟韩立德也是亲家。那也就是说，那我们跟马振华也是亲家，这是实在的亲戚啊，好事儿啊。你不是不同意我跟韩强吗？我同意了，你高兴了吧，我的宝贝闺女儿？你比那世界风云变得还快呢。哎，那要是那冬梅真死心了，我就可以行动了。对呀、啊，你说这冬梅要是真给娶回咱家，那这也是一门好亲事啊。嗯，哎，咱老胡家真有福啊，这好事他全摊我们家了。嘿嘿，好好好好。你说你们这都是什么人呢？说实话吧，那我说你儿子，这死丫头，你说我没嫌弃他，他倒嫌弃上我了，真是。韩刚，嗯，信贷部的事情怎么样了？嗨，估计没戏。行，我知道了，那你打算怎么办啊？顺其自然吧。那可不成，过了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。你知道信贷部这个工作是多热门啊？有多少人想进这个信贷部？你如果进了信贷部，你可就翻身了。不说这些了。哎，玛丽，嗯，今儿我请客。哎呀，你别跟我客气，还是我请你呀、啊？你留着你的工资去孝敬你父母。那怎么好意思啊？总让你请我。我呀、啊，可是开两份工资，我妈是我的银行。咱俩的关系发展到这个地步，你还分你我了？吃饭吧。嗯，玛丽，我知道我不应该跟你客气，我也见了你爸，跟你爸也表了态。虽然你说是在演戏，可我也觉得这是应该的。我就是在心态上现在转不过来。你也知道，我和冬梅刚刚分手。韩刚，在你对冬梅和我的事情上，我就能够看出来你是一个特别有责任心的人。可毕竟你和冬梅的事情已经都过去了，虽然在大学的四年里冬梅一直在资助你，从道义上你是应该去感激她，可是这跟感情毕竟是两回事儿，你不能永远活在过去，你应该向前看。玛丽，你对我付出太多了，我也欠你太多了，你再给我点时间行不行？我毕竟现在还不太习惯，不习惯你对我那么好。韩刚，我理解，
我还是那句话，我对你的帮助不需要任何的回报。我可以等你，但不知道信贷部的工作能不能等你。